认输吧，然后解除你的神秘术，将失踪者变回来。让我们在朔日前了结此事。可我并不能使人变形，自然也无法解除它。能应许你所求者，另有其人。你究竟为什么这么执着于栽赃给我？我从没有见过那些失踪的人，我真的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难道我以前曾经和你结过什么仇吗？无仇无怨，我此行只为阻止事态更加恶化。毕竟今夜我若就此离去，你们亦无可奈何，与我自身更是毫无损失，做不过换一地栖息。只是那些被变成残缺露鼠之人，就当真毁天乏力了。残缺露鼠，你的意思是我后院里吃死你的他们都是失踪者吗？他们只是露鼠，我很清楚，我从遇到他们第一眼我就知道他们和我很像，是有残缺的锐兽。他们不可能是人，我也从来没有对他们做过任何能让他们变形的事情。我只是很好的照料他们，想知道他们都从哪里来，以及能不能带我回家。扭羊之山有兽焉，其状如马而白首，其文如虎而赤尾，其音如摇，其名曰鹿鼠。你院中那些身带斑纹的马，极为残缺的鹿鼠，在月色下火光中，它们哀叫声同歌谣，毛色也一如传说。你亲手所制的木人，能负九水以存响之力，将人变为鹿鼠或残缺的鹿鼠，而那些牧人曾在佩林川支流中浸泡过，是也不是？后院的河，不，不可能，他们只是会去那里玩耍，仅仅只是浸泡，不应该会。谁放他进来的？逮住他！停下！是你？
老虎的斑纹，红色的鬃毛，与人的描述一致，可倒影里却是人。天哪，那倒影里的不是前日街上那位小娘子吗？你是陆鼠，你现在真的已经是陆鼠了，这才是陆鼠。可为什么你还在这里？我不明白你的意思，曲娘小姐。你受伤了，而且你不应该在这里的，这不对。我以为你已经能认出自己的同伴，早就和他们一起离开了。曲娘，你以为让我变成陆鼠就能从那些动物里认出我的同伴了是吗？那晚你说过你想帮我，你会帮我，原来是这样。可能并不是在向你求助，只是某种感慨或者倾诉，总之我当时并不想从你身上得到什么。那个晚上我能感受到你是发自内心的待我，你很恳切，那不会是作假的，这就足够了，我能理解。可是我不理解啊，倒是说过能够造福一方的，保护一方之民的才是祥瑞，如果你有能力却不这样做，那就是错的。我一直做的都不好，我不像那样威风，也全没有画册上祥瑞的形貌，我甚至无法变成一只真正的陆鼠，这怎么可能就足够了呢？曲娘，我认为你需要将来龙去脉说清。你是否真的将人变为陆鼠，有过这样的行径？回答我们。我发誓，我是在帮你们。为了让所有人得到他们想要的，就像纸里想要茴香，我就请他喝酒送他回去了那样。曲娘，你可明白你所说的话都是什么意思吗？每一句话我都清楚。曲娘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你该早些问出这句话来。你对纸里做了什么？我先前来到酒坊同我抱怨，
说自己的话不被你们理解，再考虑是不是应该接受意见，回乡休息。可他口中的家乡离沛城好像很远，他又那样难过和疲惫，不知道该怎么选择。所以你就……我必须回应他的心愿，不是吗？倒是说过，陆鼠可以轻松日行千里，若是快些，再快些，日行万里也不在话下。如果我能帮助他，当然就要这样做啊。就像现在，若是沛临川干涸，你们无处可去。如果都能变成陆鼠，就不会这样了。陆鼠想去哪里都可以，去北方，去南方，无论哪里。就算我没办法让沛临川的水重新涨起，也能换个方法完成你们的愿望。我想，自由自在的远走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可结果这是不好的吗？件颜色不一样的衣服，你也仍然是曲娘。无论你把我变成马，变成驴，还是变成鹿鼠，我都只是小叶尼塞而已。你并不需要强求自己变成人们想象中的祥瑞，我认为那只是一个缥缈的符号。我能看到的是竭尽所能的为所有人排忧解难的曲娘，尽管她的结果不如人意，但你的初衷和我来到这里了解到的祥瑞已经没有差别。所以现在你只需要把大家变回来就好。的确如此，穷途竭力亦可回返，在尚可挽回时挽回即可。好，我会努力的，我会尽我的全力。现在可以说话了，没关系。人造物件却会言语，曲娘，你竟是为他们所操纵。不是的，不用救我，你们误会了。李正，
我没有被操纵，他只是木头，虽然也是我的朋友。不，这不是我想说的，他说话一直都断断续续的，不是完整的意思。我便最后信你一次，询问他们将人复原的方法吧。我且等着，若是不能，你们都听见了吧？现在我想知道怎样让他们都变回去，可以告诉我方法吗？如果也需要你们跳进酒里，那我现在去找酒来。在捉弄我，报复我，因为今天早上我讲话的态度不好，是吗？可现在不是耍脾气的时候了，我真的很需要。不可能没有，不会的，我不可能，不可能连起诉都做不到。看来，曲娘，你随我回执词，我们再看如何解决这件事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但是我要。我能解决这件事，这是我闯下的大祸，我必须要。我会好好想一想之前是怎么做的，我能做到的，不需要他们也能做到。说的是真的，我做不到，我只是想回去，让一切都变回去，就连这样也不可以吗？有施术就应当有解术，可如今的情况却是连我也看不明晰了。你这痛苦
亦不似作为，那究竟是？是做不到，而不是不能做，不愿做，对不对？有所限制的神秘术，仅能释放，不可收回。就像在萨满仪式中，已经说出口的诅咒与誓言。我观此女头骨上确有后天刻印的纹路，图样乃是某种阵符，不可溯源。关于他存想能力之限，此前我亦有所猜测。或许这也是为何方才他看上去那样痛苦。能够改变古文的永久封印，即使短暂挣脱，也并非易事。头骨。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。我做不到，我能将他们变成路数，但却不能将他们变回人。或许我根本就不能成为祥瑞，没有那样的本领。好吧，那么还有一个被忽略的问题，在场的人有多少已经喝了曲娘的酒？在节日氛围的鼓动之下，you